拉他是不是？男生这两个都留。远警上前确认双方爆发冲突的原因，因为从监视器影像来看，一群男子光天化日之下扭打成一团，连经过的车辆驾驶都要小心慢速行驶，就怕会撞上他们。七号下午三点，高雄凤山区一处工地内，四名工人疑似因为水电施作的工作分配不满，先是爆发口角，接着上演全武行。警方获报到场，双方已经停下争执。远警将双方带返所厘清案情，事后双方不提伤害告诉。事后将肇事工人依照社会秩序维护法依法裁处。东森新闻高雄报道。